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Andy，欢迎来到我的频道，关注我的频道，免费福利送不停。很多小伙伴在工作、生活和学习当中呢，都需要在电脑上运行手机端的这个 APP 的程序啊，这样的话呢，就不用一会儿看电脑，一会儿看手机了。那我们今天就来介绍一款这个 Windows 端的电脑上的这个安卓模拟器。那么装上它以后呢？就可以安装这个国内外的支持安卓系统的这个 APP，并且可以完美的运行。OK，话不多说，我们进入正题。我们今天要介绍的这一款模拟器叫蓝蝶，大家直接在这个浏览器里面搜索就可以了啊。这个就是叫蓝蝶模拟器。我们打开第一个就是了，蓝蝶中国。打开以后呢，这个是它的官网啊，这个是它的官网。那么在蓝蝶上呢，大家最主要可以玩一些这个安卓端的电脑游戏啊。那么这些 APP 呢，就需要这个模拟器的支持。那么这边是一个蓝蝶4的一个版本啊，它的版本是比较低一点，它是2021年3月25号更新的。那么这一边呢，蓝蝶5的一个版本呢是2022年11月1号更新的，是比较新的一个版本。那么这边呢是支持64位下载的，这一边是这个 XP 版本下载，对吧？那它的功能什么的呢？大家有空自己去看啊。那我们现在演示一下它是怎么用的。那我们点这个地方就可以下载，或者点这里下载都可以啊，都没有关系的。我已经下载过了啊，我就不用再下载了。大家看到我已经下载了在。桌面上的就是这一个，OK，我们点去安装它，点运行，立即安装。这个模拟器的原理呢，就是在 Windows 系统里面，它生成另外一个的虚拟空间，就相当于是你的房间搁了一个小房间一样的啊，在那个里面的话呢，在一个搁起来那一个空间里面，你就可以。它就可以创造一个这个安卓的这个环境出来，让你可以运行安卓的一些 APP 啊，这些东西都是可以的。那它安装需要一点时间。OK，安装完成，它自动打开。那么它现在在创建一个虚拟的环境，虚拟的空间。第一次启动的话呢，也稍微需要一点点时间啊。OK，现在启动成功。现在启动成功，大家看到啊，我的电脑是 Windows 11版本的。那它安装成功以后呢，我在这一边本身放了几个 APP，安卓的 APP，你看它图标已经变成蓝蝶的图标了，对不对？那这一个是它的主界面啊，主界面稍微这个介绍一下，稍微介绍一下。那这个地方是它的一个菜单，这里可以设置置顶啊，什么东西的。那这个设置也是非常简单的啊，设置非常简单。那么它需要的这个要求也不高，也不高啊，内存有4G 就可以了。那这一些东西我在这边就不讲了啊，不讲了。设置的话，大家按需设置。那么大家看到右手边的这边有很多的按钮啊，很多的按钮，你停在哪里，它就出来哪一个说明啊，这个释放内存啊。这个是这个安装 APK 呀、啊，这个是我最经常用的一个安装 APK 就用它。那安装 APK 大家都知道，可以在这个里面下载，也可以在外部下载安装上去。等一下我来演示。那这个按钮就是把边框给它关掉，打开的一个按钮。OK，那这边就是回到上一局啊，就相当于手机的返回上一局。那这个就是它的主页啊。OK，我们看一下，这个是游戏中心。那很多小伙伴呢，安装这个虚拟机的话，都是为了玩这个安卓端的游戏啊。那我不是游戏爱好者，那这一个我就不演示了，大家自己去摸索啊，自己去摸索。那这个地方呢，就是一个相机，一个设置，这个设置就是刚才那个设置啊。然后一个 Chrome 浏览器，这边多媒体管理、游戏商店什么东西的啊，这个是谷歌 Play 的游戏商店。OK。那我们现在来讲的话，演示一下这个怎么装 APP 啊。那
首先来讲，我们点右边这个安装 APK，我们点开它。点开它以后呢，我们就点桌面，因为桌面我放了几个啊，打比方我要这个安装这个手机上的应用宝，啊，很多小伙伴下载这个 APP 的这些应用宝里面下载，对不对？OK，我安装成功了，对不对？那么我再安装一个什么呢？这个 APK PURE 的一个，啊，很多小伙伴应该都知道它是什么东西啊。那这个 APP 呢，在这个上面它可以这个安装一些国外的一些应用软件啊，国外的 APP 非常的实用。那我们再来安装一个什么呢？这个 Bosch。OK，这个 Bosch，那小伙伴应该知道什么意思了。那我们来演示一下啊，我们来演示一下。首先我们演示一下应用宝里面，那安装软件，OK，同意。OK，第一次打开，速度稍微有点慢啊，这个地方我们把它关掉。那我们在这个地方搜索啊，你要想下载什么就搜索什么。打比方，我们下载一下我们心爱的西瓜视频。那西瓜视频呢？这里是西瓜视频，OK。我们点开一下，好了，这个是官方的西瓜视频啊，现在已经是这个9.4亿次的下载量啊，非常可怕。中国总共才14亿，大家可以看看。那下载的话就点这个地方，点这个地方下载，或者点下面再下载也可以啊，立即下载54.5兆，我们点击下载一下。OK，速度非常快啊，50多兆一下就下载出来了。OK。那这个地方要安装吗？我们点安装，这个就相当于你在手机上操作啊，相当于是在电脑上给你开辟了一个手机的一个虚拟空间。OK，安装完成，我们打开看一下。同意。允许。我把声音关掉，只看就可以了。这个我们就可以刷视频了，对不对？我们把这个关掉，我们把这个西瓜给它关掉，OK。好，这个是应用宝里面下载这个软件啊，下载 APP，OK。那我们再试一下来讲的话呢，这个国外的啊。我们试一下国外的。哦，国外的需要给它创建一个环境，对不对？科学上网的环境。OK，我们确定。这个 APP 来讲呢，在我之前的视频里面都有给大家介绍过的啊，是全部免费的，速度也是非常非常的 OK，非常非常快。OK，那个环境也打开了，那我们来看一下啊，我们打开这一个 APP，允许，允许，OK，都允许了，对不对？那这一个的话呢，它就是跟那个谷歌 Play 一样的啊，里面很多的这个 APP 都是可以免费的下载的，都是可以免费下载的啊。大家想下载什么呢？就来搜什么。OK，打比方，我想下载一个 YouTube，那我们就试一下啊。那我们搜一下，那搜出来就是这个，对不对？就是这一个 YouTube。OK，我们点下面这个安装，133兆，我们点安装。点安装以后呢，它正在下载，大家看到这里啊，它正在下载啊。OK，我们创造了科学上网的环境以后呢，我们来试一下，我们来试一下这个，打开这个谷歌浏览器啊。OK，打开以后呢，我们试一下这个YouTube，
那打开速度非常快的啊，非常快的。OK，我们随便点开一个高。OK，假设我的视频对大家有帮助的话，请帮我点赞关注，感谢观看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